嘉萱姐，你老公外遇啊？这条是大新闻呢，绝对会起来。你要讲生笑啊？用错不是迄款人。只要你需要我，因两个人咱做伙，做伙今日去房间啊。我会永远都陪伴你的辛苦。若是这相片是扣记者翕到，就唔知影代志闹到什么款。有大条新闻会当中啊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炮啊声。他的形象，这杂志蛋那家。有招啊！我看你这么艰苦，我就老实甲你讲，你的囡仔因为早产，出世无偌久，就死啊！谁能死去的不是我，谁小青，你绝对不是条故意要放弃。安怎？你有看到无？因两个竟然做开房间呢？我就讲啊嘛，八三的代志是够准的准，因两个绝对有鬼啊！这条是大新闻呢，绝对会起来。我来找你合作哦，也是不得已的啦。因为永信医院的股东连拢做排我的，你想要做董事，该看你甲永信医院什么关系。所以蔡崇仁，以你的资历哦，要来选董事，无人比你更有机会。正好真正想想要做永信的董事长，阁想要拉拢蔡主任，怎奈就是毋肯相信我甲阮爸咧。好那，你专家用来遮恁家边到底有啥代志？嘉萱姐，你老公外遇啊？你要讲生笑啊？用错不是迄款人。嘉萱姐，我不是讲生笑呢，这件代志这么严重，你哪个笑会出来啊？别走了，你们帮我一个人。他的形象，这杂志蛋那家。有招啊！这不是谣言，是我亲目睭看到的。我这还有相片呢，不信哦，恁家己看。啊，姐夫跟小新，一个查某，一个查某，两人咱做伙今日去饭店的房间，阁会做什么代志？